从高雄市六龟区去往茂林原始林区的一程，山路颠簸，路况艰险。为了采到最好的茶叶原材，这样的一条路，左如玉一年往返数次。近日，记者随左如玉一同来到茂林原始林区，用镜头记录下一位台湾制茶师的寻茶之路。太多的品种，太有趣了，所以我想，找到好的茶种，找到好的土地，我想去做做看。这我这辈子的理想，茶做茶中的行脚僧，哪里有好茶哪里去。左如玉家中四代做茶，自己从小即浸淫在制茶的环境中，儿时的基础加上后来对制茶法不断的创新，目前他已创作出百种以上的茶品。为了让自己的制茶技术更加精湛，左如玉踏访福建、广东、安徽等大陆茶区，而在他教授当地茶农制茶的过程中，也曾遇到许多阻力与不解。就是茶农看到我是一个女的，第一件事就跟我说，你手那么白，脸那么白，你怎么可能会做茶？骗人啊！然后呢，他们就随便泡茶给我喝，我就告诉他，你这个茶茶园两年没翻土了，所以你的茶这样是不行的。他吓了一大跳，你怎么知道我两年没翻土？我说我喝茶，看你的茶那个叶底看出来的。左如玉花费了多年时间对茶叶制法进行创新，并创作出许多新的茶品。在他看来，制好茶原材必须是最好的，因此茶树应避免施化肥、撒农药，把原来的技术稍改良，甚至于他们不愿意做红茶，我都教他做凤凰的红茶。在那里已经好几年了，可能继续还会再合作下去。就是那里山上是不可以撒农药的，不可以放化肥的，它是符合我要的，而且它那个茶树都五六百年、一千多年，也是很有灵性的。左如玉说，从制茶到品茶，茶的世界学问很大，他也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让茶文化在两岸交流中起到促进作用。我常说，有灵性的制茶是艺术，那灵性是要有土地的灵性、茶的灵性、人的灵性去结合，天地人去结合，才叫有灵性的茶才叫艺术。那我们大家喝茶，我都会说，所以我常常教客人喝茶怎么喝，怎么样的规矩，你老祖先有老祖先的规矩，我们怎么品茶，怎么程序，所以我们那个叫有底蕴的喝茶才叫茶文化。采访最后，左如玉说自己制茶是有使命感的，人生是彩色的，茶也可以是彩色的，我的使命就是把做茶做出彩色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